9月13日，2019年武汉地区港澳台生中秋嘉年华活动在武汉举办。来自武汉大学、华中科技大学等在俄高校130余名港澳台学生与湖北省青年联合会委员相聚一堂，共度中秋节。活动中，台湾学生带来了猜灯谜游戏，香港学生策划了月饼传气球成语接龙游戏，澳门学生准备了 B-box 表演，还有街舞卷珠帘、歌曲串烧、互动抽奖等。整场活动持续近2个小时，在合唱《但愿人长久》中落幕。来自台湾的袁少奇目前在武汉大学读研究生，是猜灯谜游戏策划主持者。他表示，灯谜浓缩着博大精深的中华传统文化，希望在互动中调动大家积极性，增加彼此了解。因为我觉得这个猜灯谜就一定能代表我们中华民族的那一个几千年来的历史嘛。灯谜就自古以来就是一直都是代表，因为灯谜不只可以在元宵玩，然后也可以在中秋玩，所以灯谜其实有非常重要的地位，所以我今天才会把猜灯谜就拿出来跟大家一起玩。今年是袁少奇第一次在大陆过中秋，他介绍台湾中秋节首选是吃烤肉，其次才是吃月饼。他认为不管哪种方式，团圆的主题不变。本来是不认识的人，但你可以透过活动，本来不认识的人就会把紧紧联系在一起，然后之后可能有什么联络就也会聚在一起之类的。就是今天不只是一个活动，我觉得也是一个港澳台青年的团聚在一起的日子吧，一起度过中秋节这个属于中华民族的日子。来自香港的罗慧山对成语接龙游戏大为赞赏，他认为把中华传统文化用游戏方式呈现，检验了大家的中文水平，又活跃气氛。今天这次机会就是让我觉得很像一家人一起在过节日，就是感觉不再孤单吧，而是有一群人陪在你身边这样子。据悉，中秋节期间，在湖北省青年联合会工作人员带领下，一些港澳学生还赴武汉市江岸区百步亭参观学习，并为社区老人赠送月饼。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